苹果12 Pro Max 更换中框总成，并且恢复原厂的防水效果。朋友们好，今天来给粉丝的这部 iPhone 12 PM 换中框总成。可以看到手机的后壳已经完全碎裂了，损坏状况还是比较严重的，中框也已经断裂。跟粉丝沟通过，粉丝决定直接更换一个带配件的拆机中框总成。开始维修前，我们先查看一下手机有没有其他问题，点击设置、隐私、分析与改进、分析数据。手机没有故障记录。再来测试一下手机的其他功能。其他功能也都正常。我们将手机关机，进入下一步维修。戴上防静电手套和静电手环，测试一下，功能正常。下面进入维修。先打下尾插螺丝。粉丝的钢化膜已经破碎，我们先把它取下，方便进行后面的维修。将手机放入拆屏夹具，推入热拆屏仪器中，开始加热。可以看到左边这个像温度计的标志在慢慢升高，这就是仪器现在在慢慢升温。OK， 温度达到，需要等待2分钟，让手机边框收得更均匀，更容易拆屏。加热完成，放下吸盘，慢慢转动旋钮打开屏幕。上面这个旋钮是有扭矩的。取下手机。打开屏幕，来看一下机舱的内部，没有拆修过。将手机放入拆机托盘中，固定好屏幕，方便下一步拆机。先给人脸组件贴上保护贴纸，然后打下所有的螺丝。取下屏幕挡板和电池挡板，断开电池排线、屏幕排线和听筒排线，小心取下屏幕，先放到一边。更换后壳总成需要将原机的加密配件全部移植过去，分别需要移植大照相头、激光雷达、人脸组件、电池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进行拆卸，取下保护铁罩，断开排线，拆下大照相头，贴上保护贴纸，断开排线，取下人脸组件，打下所有的螺丝。断开所有排线，取出卡托，先拆下卡槽，再拆下主板，取下激光雷达，放置一旁，给电池四周滴适量的酒精稀释电池胶，帮助拆卸电池。小心取下电池。擦拭干净。这是粉丝手机原来的后壳，需要移植的配件都已经拆卸好了，清点一下，所有的配件都已经拆卸完毕，没有遗漏。接下来我们拿出一个带配件的拆机中框总成，在拆机托盘上固定好，先进行防水胶清理。将原有的防水胶清理干净，后续装机会贴上一张全新的原厂防水胶，来保证手机的防水防尘效果。仔细把防水胶凹槽都擦拭清理干净。过一遍气吹清灰，这是清理完的效果，非常干净清爽。接下来安装配件。拆下机壳上的激光雷达，将原机的激光雷达安装上。将主板安回，扣上所有排线，安回卡槽，同样扣上排线，打好所有螺丝。清理一下照相头的位置，过一道气吹清灰，撕掉保护贴纸，将照相头安装上去，扣好排线，检查一下后摄像头，确认没有灰尘以后，再将保护铁罩安装上去，拧上所有螺丝。
接下来安回人脸组件，扣好排线。拿出电池，贴上电池胶，撕掉保护贴纸。将电池对准位置安回机壳内，然后将手机放入电池按压工具中，来回滚动3遍，让电池更平整、紧密贴合。先断开电池排线，拿出一张全新的原厂防水胶，撕掉保护贴纸，对准贴好，盖上保护盖板，进行防水胶第一次保压，等待30秒，保证贴合得更紧密。保压完成。接下来拿出屏幕，先处理一下屏幕上残留的防水胶，擦拭清理干净，边边角角都要照顾到。同时不要忘记清理前摄像头，做好清灰。还能看到一点残存的灰尘，再清理一下。现在前摄像头已经非常干净，没有灰尘了。取下盖板，撕掉防水胶保护膜。现在来安装屏幕，扣上屏幕的显示触摸排线、听筒排线和电池排线，将屏幕固定好，方便接下来安装保护铁罩。这里我们先把每颗螺丝固定到对应的位置上，不用拧死，先把螺丝都固定好，最后再依次打到适合的扭矩。确认没有问题以后，撕掉剩余的防水胶保护贴纸，仔细确认一下有没有遗漏没安装的细节。确认没有问题以后，我们合上屏幕，将手机放入防水胶按压工具，进行防水胶第2次保压，保证最大程度恢复手机的防水防尘效果。保压完成，取出手机，打上尾插螺丝，装机完成。现在通过卡槽孔给手机检测维修后气密性，将手机放入专业气密性检测工具，打压，打压完成，保压，显示绿灯，气密性通过，恢复了原厂的防水防尘效果。来开机测试一下。输入密码，点击设置，通用，关于本机，还是之前那台 12PM。再来测试一下手机的其他功能。所有功能都正常使用，没有问题。给粉丝的手机清理一下听筒网，这是清理完的效果。把摄像头也清理一下，擦拭一下屏幕，给粉丝送一张新的钢化膜。最后再对整体机身做一遍清洁，这台 12PM 更换中框总成就完成了。换下来的后壳发回给粉丝。